各位家长，我是说明一下今天的作业。今天就是有发下去那个一张讲义，是 The Alphabet，就 A at Apple, B bug bug 哈，小朋友带回去的那个，要把那个 MP3 缩小。那个 MP3 我发在这边，就是这个 A at Apple, B bug bug。所以请他们要听熟，然后缩手，然后发上来，然后要录影，因为我要看嘴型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可以的话，尽量不要看讲义。那因为今天才上课，明天又要上课，所以不急着明天发给我。而且有好几项作业，哈，也可以，比如说明天如果有时间，就先完成一样、两样都可以。好，因为接下来三四五都可以，都就是接下来礼拜四、礼拜五到礼拜天都是放假，就可以再慢慢完成。好，但是有时间就多听多说，哈，不要光听哦，要说。然后第二就是有一个线上学习单，啊，就是这个线上学习单，这个呢。就是小朋友也是一样，就是我都有录影哈，我有列入一个拆音示范跟一个朗读示范，bag 哈，就比如说 bag，他就把它拼回来，jam 把它拼回来，好，我有一个朗读跟一个拆音。那小朋友录的是拆音，什么叫拆音呢？就是听着那个讲 bag bag ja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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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把它拆音哈，所以要录拆音版给我，所以这是第二个录影作业，第一个。跟第二个，那第三个呢？就是课本里面有一个 page A，好 page O，不是 page A，page one page 24，各有 show A 跟 show O 的单字，然后每个单字都要拆音录音给我，也是我等一下会发 MP3 上去，好，所以就是照着那个去录一样，因为有点多哈，所以就是有的小朋友可能太多的话就慢慢录，那就。轻松的小朋友可能就很快，因为程度班上小朋友落差有点，就是很多不同的程度，所以觉得轻松的当然就可以早点发给我，我会讲评，然后再重改，就是再订正这样子哈。那有任何的问题，就是再发上来给我。可以的小朋友像 Sean 啊、Tin 啊，这几个或者 Sophie 哈，有可能的话。练习听写看看上面 A 的字，还有 O 的字，那就是我今天有发作业簿上去，就是在上面依照我的，我会给 MP3 嘛，你就 MP3 听到就写下来，听到就写下来，这样子，然后一个一个字按暂停去写下来，然后如果拼错的就记得要再作业簿订正一下，OK，这样子就可以同时练习说，又可以练习拼写。